好，年轻人房价的问题啊，其实跟整个产业的发展，跟我们的区域的发展，其实都有相当大的关系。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当然，长远来看啊，实价登录，然后实价课税啊，市价等于公告地价啊，未来我们的这个交易更透明，我们抑制这个房地产的炒作，那我想这是未来长远一定要走的路啊。但是房价还有供需的问题，那供需怎么处理？我非常同意啊，其实，在立法院里面。几乎所有民进党的委员都同意刚刚许市长所说的这个只租啊不售的社会住宅，那这也是西欧很多国家成功的经验。那我刚刚约略有提到，只租不售的社会住宅在哪里可以产生呢？其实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个松山机场迁移的计划哦，大家不妨来看一看这个松山机场啊。我说要翻，所以我们来翻一下书啊，大家看一下这个机场。啊，原来是这样，啊，飞机在这里起降，在这里起降，啊，这个地方受到污染，啊，然后房子低矮，啊，有限高噪音的问题，机场应该回到桃园，未来应该怎么样？大家看，未来这个变成中央公园，啊，大家可以在这里散步悠游，骑脚踏车，啊，放风筝，代表着什么？限高完全解除。哦，这是我儿子，不好意思，小时候。好，这里其实在说明一件事情，3000公顷的土地，未来我们进行公办都更的时候啊，我们透过补偿性的容积，会产生这水岸住宅融合型的社会住宅。我估计未来可以产生10000户啊，10000户只租不售啊，比市价低，或者给中低收入或者弱势者，但是它是一个融合型的，跟香港一样。那么这方面可以大部分的解决我们所有年轻人。